这个是女王的餐桌坚果小方吐司啊，哇，看女王必看，它里面就是一个储存方法，还有你怎么加热的一个小教程。哇，这个吐司真的是很高端，每一个外面都裹满了太多的坚果了，不愧是女王的早餐呀。看，哇，看这一整个上面全是坚果，有黑芝麻、瓜子仁、南瓜子仁，它里面是添加新西兰乳粉和安佳黄油的啊。看，里面连里面都是有坚果的。嗯，一口下去，这个坚果料真的是太多了，每一口都能吃得到。又混合着安佳黄油的那个奶香味儿，巨好吃。你平时可以把它放在，可以直接吃啊，咱们也可以把它放在那个空气炸锅里面或者是微波炉里面加热一下更好吃。加热一下就感觉是和刚出炉的一样。嗯嗯，里面坚果就是肉眼看到的多。对，这里面是6枚啊。